和平精英的 KD 值是什么，又是怎么计算出来的呢？我们又该如何提高 KD 值？当吃鸡玩家在寻找队友的时候，经常会问到这样一个问题，你的 KD 值是多少？而所谓的 KD 值就是你在游戏中击杀和被击杀的一个评分，那这个评分又是如何计算的呢？其实很简单，用淘汰数除以总场数减去获胜数就是你的 KD 值。我们来计算一下，我的 KD 值是不是 1.5， 用125减去5等于120，然后用总淘汰数185除以120等于1.54166667，四舍五入就是 1.50， 所以这就是我们的 KD 值。那么如何快速提高我们的 KD 值呢？请记住以下四点：地图要选好，有人咱就跑，降落打野点，人机咱就抢。其实 KD 值对我而言只是一个简单的功能，我和粉丝玩游戏从不会去看 KD 值，这句话我是认真的。因为有很大一部分人玩游戏只是为了快乐和消遣生活，四个兄弟啊，闲得无聊组个队打会儿游戏，这不很正常吗？哪怕他们落地成盒也会嘻嘻哈哈的结束这场比赛。所以说啊，寻找队友并不一定要看 KD 值，而是要选择他适不适合你的胃口。就比如小宝贝，干嘛？带我上上分。不玩带不动。如果在这个时候你还看他的 KD 值，我只能说你的 KD 值比他还直男啊。